今天这一集带大家来到的是日本金泽市。金泽就位在日本本州的北陆中部，是前往白川乡合掌村、飞驼高山、上高地和立山黑部的重要通道之一。也无论你是从东京或是名古屋、京都、大阪过来金泽都很方便。有看上一集的人就知道，我们是从合掌村搭巴士抵达金泽。首先，我们要去购买金泽巴士周游券，在金泽车站内的2号出口左侧服务台，或是外面公车站的第7月台观光服务台都可以购票。一张1日周游券，大人是800日币，小学生是半价。我是在前一天购票的，所以需要告知服务人员你要使用的日期，是可以刷卡或是使用西瓜卡购票。后面这边是周游券可以搭乘的巴士，车站内也都有金泽的地图跟介绍可以索取。在金泽车站的东口外面有一个非常知名的地标，是巨大木质的鼓门，以日本传统小鼓为蓝本，这独特风格是金泽市的代表象征。中间这边是鼓门相连的现代玻璃结构，就好像为造访金泽的游客撑伞，因此又称为款待巨蛋。今天1日巴士的行程主要是以局线为主，单程的巴士票价为210元日币，所以呢，只要搭乘4次以上就会划算。金泽一天的行程，我们会从0号金泽车站到兼六园，步行到旁边的金泽城尾山神社，再搭巴士1站到近江町市场，逛完后搭巴士前往条场町去东茶屋街、21世纪美术馆跟西茶屋街，最后终点回到金泽车站。我们来到第7月台旁边这个红色招牌服务台，也是可以购买周游券的地方。这边上车是不需要另外刷卡或是抽票券的，在下车的时候出示给司机就可以了。这边的范围非常大，左手边是兼六园，右手边是金泽城。楼梯接着斜坡上去之后，左手边有一些店家，这是金泽必吃的金箔冰淇淋，有咖啡厅、雨伞的专卖店跟冰淇淋小吃店。油扇是日本手工的筷子专卖店。斜坡上去大约100公尺而已，这边就抵达兼六园入口。进去之前要先到机台购票，或是旁边有人工售票。大人是320元日币，小孩是100日币。另外在最下面是一个包含其他文化设施的套票，500元。如果你有计划前往金泽城参观的人，就可以直接购买下方套票，是可以在2天之内使用的。兼六园是日本3大名园之一，取名来自兼具了6胜的6种景观意境。林泉回游式的庭园，酝酿出了春夏秋冬4季不同的风情。在距离入口处不远的地方，有一家简餐店，多种早餐组合可以挑选。这边往眺望台的方向走，右手边是灰枕石灯笼，点缀在霞之池北岸，形状有如织成琴弦的琴柱。往前来到唐崎松，跟眺望台可以眺望前方富士山、伊王山，正面有卯城山。位在兼六园的正中央，是园区内最大的池塘，四周分布了龙罗山、内桥亭、灰枕石灯笼、虹桥、唐崎松、蓬莱岛等名胜。接下来雁行桥是使用11块赤户市石排列成傍晚时雁行天空的模样。明治纪念碑为了纪念西南战争中战死的当地军人所建的慰灵地标。
根上松是园区里面著名景点之一，总共有40多枝，大小不同的树根突出地面。这个是在4月下旬到5月上旬，花期约2周的菊樱，一朵的花瓣多达300片以上，非常推荐大家来捕捉这个特别珍贵的品种。经过，这是一座花剑桥，可以在桥上赏花。龙石后方是吉林岛。本岛正面的鸟居上面有写着3色的石匾。山体山上面种着很多枫树、七叶树等，每到秋季，整座山就会被染成红黄色，所以也称为红叶山。旁边有一间工艺馆。往前的话是梅林，种植约20种，200株梅树。3月时绽放的红白花朵，美不胜收。其实穿梭在兼六园，走走逛逛，蛮清幽的。唯一可惜的是，下雨天拍起来颜色就没有办法完整的呈现给大家看。园区里面有凉亭可以休息。往前的话是日本独有的茶道体验石雨亭，是5代藩主刚继建造兼六园时存在的建物，在2000年随着新的庭院完成而重建，可以进入庭内参观，或是你要品尝抹茶、煎茶，这个是需要另外付费的。另外一座飘池，以往称为莲池亭，因为池的中间部分刚好凹进去，看起来就有点像葫芦。中间那个是海石塔，高有4.1公尺，塔上叠了6层，好像被虫啃食过，而有空洞的淡褐色砾石。右边在树后面有一个瀑布，叫做翠龙，是霞之池流到飘池的大瀑布，高有6.6公尺，宽有1.6公尺，水量丰沛，水声隆隆，可以同时获得眼耳2种感官的享受。最后一个地标喷泉是来自霞之池，池面和喷泉的高低落差，自然形成的水压而喷出，也是日本最古老的喷泉。我们回到入口处的地方，有一间商店，这个是兼六园里面唯一一间可以购买伴手礼跟纪念品的地方。接着过桥到对面就是金泽城公园，是名古屋市历史上很重要的一部分。原本的城堡塔楼在悠久的历史中，曾经在2次大火中被烧毁，但目前许多部分已经重建。这个是金泽城三玉门、石川门，被日本政府指定为国家文化财之一。进入的正前方是旅客中心，可以去领取兼六园及金泽城的地图，往园区里面前进。右手边是金泽城三玉门的河北门，是100多年以来真正的正门。左边区域是三之丸广场。我们要前往桥抓门，在这之前经过的是桥抓桥，是城内格调最高的城门。接着我们要前往参观的是铃鲁50间长屋、桥抓门、续鲁，馆内的范围非常大。这里是可以直接使用我们刚刚在兼六园购买的套票。入内参观需要脱鞋子。整个馆内包含了金泽城的历史，柜内也有展出当时重建时发掘到的物品。火灾的遗迹都有非常完整的保存下来。这个是用来投石攻击敌人的孔洞。当初在建成的时候是使用传统木造工法，没有用到一根螺丝或钉子，真的非常厉害。从窗户看出去的话，可以看到外面所有的景色。这边看出去的话，就是护城河。这个是金泽城的整个范围的模型，同时也说明了修复的过程及时程，展现了当时修复技法。透过一层一层的涂层解析给大家看，欣赏过往的防御科技。在屋顶上的木头加上了铅片，做成铅瓦。
木主交织纵横的方式，可以用来防止地震摇晃。铃鲁50间复原的模型建筑结构展示。结束了铃鲁50间长屋的参观，往前左手边转进来，穿过这个极乐桥是30间长屋，但我觉得整体建筑差不多，所以这个我就没有特别入内参观。往玉泉院玩庭园的方向走，俯瞰下去的景色很美，是在2015年重建的。我们沿着周围到蜀多门，穿过这座桥，抵达的是尾山神社。喜欢影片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也欢迎加入我们的社群，一起分享、交流旅游资讯。这里是热门的旅游景点，也是金泽市民的精神故乡。独特的神社大门融合了日式、中式和西式的建筑风格。下一站，我们要前往近江町市场。这边你要选择搭巴士或是走路都可以，大约10分钟的车程及步行时间。抵达近江町市场，号称金泽人的厨房。市场一路从早上开到傍晚。大仓是日本料理店，也有卖干货，像是昆布啊、香菇等等。必吃的海鲜冻，图片看起来都超澎湃，还有干货以及海鲜。日本料理的餐厅也是很多可以选，贩卖鲜鱼、海鲜的商店，海鲜冻饭更是超多选择。Muta Muta 是金泽风格杂货的商店，轮岛图的筷子，这边又是海鲜冻，跟隔壁是腐饭。能登牛也是近江町市场内必吃的美食之一。回转过来，这是一家咖啡豆及蛋糕的店家，也有像是炸猪排定时的餐厅。这一家大招牌就是能登牛的寿司。多种的海鲜冻饭，价位多在3000到4000日币，就大约台币600到800左右。这一家的海鲜冻饭就比较便宜。整个近江町市场的海鲜冻饭店家就多达20到30家，价位也是差距极大，大家可以比一下价格跟评价哦。往前这一间很大间的叫做大口水产，店外一整排站着吃的位置。可以买不同等级的现烤和牛串，甚至有一串3500日币的 A5 和牛串。店内产品品项也很丰富，有金泽咖喱包以及拉面，海老的鲜贝，上面的话是综合的海鲜鲜贝。另外也有这种寿司卷、便当啊，以及生鱼片。熟食像是烤鱼等等，可以购买之后站在外面享用。隔壁是一间杂货店，一转眼又是一家一家的海鲜冻饭。这间是一家不同种类的茶包专卖店，鲜鱼水产店家。今天我选择了这一家冻家。有多种海鲜冻饭、海老以及天冻可以选择，还有喜欢吃生蚝的朋友也千万不要错过。这边有一些水产店可以直接点1颗生蚝生吃。市场里面除了很多海鲜可以享用之外，也有少数几家生活杂货及植物盆栽等等的店家。还有水果的摊贩，市场内也有2楼是一些餐厅。这边的范围其实很集中，建议大家可以安排2到3个小时，享用海鲜当午餐，走走逛逛也很不错哦。
下一个景点我们要去东茶屋街，在市场的对面，我们要去搭乘巴士到6号的桥场町站，走路大约3分钟就会抵达东茶屋街。多华味屋是鲷鱼烧店，有红豆、卡士达、栗子的内馅口味。金泽千野川园游会馆介绍了茶馆区文化的设施，是需要另外购票。右手边是一间法式薄饼专卖，我们从这家店左转进去，贩售一些吊饰啊、造型招财猫等等的纪念品。往里面走就是东茶屋街主要的区域啦。波一里面有金泽必吃的金箔冰淇淋，大约一只就要200块台币哦。店内里面有内用区域及贩售一些纪念品。往前一点，东山19是一些抹茶、点心、咖啡等等的简餐店。鹤龟是杂货店，很多日本当地文化造型的手帕、毛巾、挂布，还有小东西。还有这个可爱造型招财猫，但我觉得这家店卖的比较贵。往小巷子里走过去，这是志摩艺伎屋，国家指定重要文化财之一。玉家贩售了具有设计质感的小物。十字屋各式各样的金泽特产。怀华楼金泽最大的茶馆建筑。九连波是很有特色的茶屋，多种饮品及冰淇淋、刨冰等等。森巴和果子与羊羹专卖店。生夫甘味处不是茶屋，主要是卖白玉生夫的日式传统点心，吃起来口感就很像白玉汤圆，非常 Q 弹。东川酒乐是石川地酒专卖店，非常多种酒可以品尝以及购买。东山间元神社。领抹茶咖啡馆，还有每日限定甜点。金泽布丁本铺店内有多款不同口味的布丁，也有冰淇淋。金泽美肠卖很多艺术手工品。现屋有不同口味的造型松饼、金箔冰淇淋、栗子圣代等甜点。自由轩是很有名的蛋包饭与咖喱饭。这一间里面是满满的金箔，隔壁是杂货及伴手礼店。茶和和抹茶专卖店有饮品、冰淇淋、年轮蛋糕、铜锣烧等甜点。转角这一间也贩售很多金箔制的商品。回到入口，转角的乌吉安以乌骨鸡蛋制作的鸡蛋糕跟金箔冰淇淋。东茶屋街里面有金泽最大的艺伎区，拥有古色古香的美丽街景，保留江户时代以来的木造建筑。建议大家安排大约2小时左右的时间，喝杯茶，休息一下，享受一下金泽清幽的午后。回到公车站，我们要前往21世纪美术馆。下车的右手边是石浦神社，是以祈求结缘而闻名。过马路之后就到21世纪美术馆啦。馆外面有不少可以拍照留念的设计建筑，可以透过玻璃观赏各种景色。美术馆是采用圆盘状设计，所有的墙壁都是由玻璃制成的。馆内不定期会有特别展，是需要另外购票的。另外，美术馆内最有名的游泳池，想进入泳池拍照必须预约哦。下一站是要去西茶屋街广小路站下车，步行约6到8分钟。
小编我个人觉得不用特地跑一趟，这边我带你看看就好。左转进来就到了落雁楚江屋，有金泽土产和果子。忍者博物馆也有贩售各种装备及武器。这间是日本人偶博物馆。往前是餐厅还是咖啡厅？它有卖甜点、冰品、饮品，也有炸猪排。干纳豆有甜点、冰品以及羊羹。整个西茶屋街范围不大，店家也比较少。完成今天一日金泽行程啦！一张巴士周游券真的超方便，可以玩到非常多金泽知名景点。赶紧把行程安排起来，出发吧！